吴大师表示，他把墨勇真离子压制着打。吴大师展现右脚神功。我右脚还没站稳，你就打我抠手，你不讲武吴大师的右脚神功要发力了，看，吴大师抬右脚了，屁股翘起来了，怎么被真离子压制了？怎么打不中真离子？妹子，你怎么突然打我退体妹？妹子又不讲武德。cut man 1次 ，cut man 2次，cut man 3次，再被追打一个面，接着又被挨打一个面，竟然都毫无招架之力。吴大师，你累了吗？你是6段神功护体啊！吴大师的右脚神功再次发力啊！真是惨不忍睹啊！这就是吴大师的6段神技吗？被妹子压制住，被追着暴打，吴大师爽啊！被真离子暴打，若没机会用力抱上真离子。大师喊 OK， 抱妹子就是爽歪歪呀。 Nice。